以前小时候，我们最期盼的就是吃酒席了。农民家里办酒席都是非常热闹风光的事情，几乎村子里的人都要来，可谓非常热闹。那个时候大家边吃饭边聊天，亲戚朋友们聚在一起谈笑风生，尽情享受美好的时光。但现在随着农村经济的发展，农村风貌也发生了很大的改观。除了农村基本面貌发生变化之外，农村精神层面的建设也有了很大的改变，特别是农村最为常见的酒席也发生了很大的变化，让不少农民们觉得越来越没有亲情味道了。农民们如何看待呢？以前农村的酒席都是农民自己在家里操办，要办酒席之前都要提前通知亲戚朋友，请好帮厨之类的。到了办酒席的那天，亲戚朋友们都早早来帮忙。平时大家因为各自忙着自己的家庭生计，很少有机会聚集在一起，如今趁着办酒席的时候聚在一起，聊聊生活上的琐事，诉说心中的烦恼，倒也是一件值得高兴的事情。那个时候大家对于酒席的份子钱看的也不是很重，更加注重亲情，但现在很多农民经济条件好了，反倒把办酒席当成了敛财的工具。对于办酒席不仅花费更多，而且也增加了各种名目。以前农民们办酒席主要是针对红白喜事，现在除此之外还增加了各种升学宴、乔迁宴等，随着份子钱也越来越多了，本来好好的一场酒席变成了攀比现场。办酒席的地点也从农民自己家里改成了各种酒店，亲戚们聚集在一起的聊天内容变成了谁家买了几套房子、谁家买了车等，充满了金钱利益的味道，吃酒席也吃得不知其中味道了。